东莞直击黄一山揽揽透视女。三七零八九在秦王过来演出，给大家看看好不好？好。好。哎，其实我想问大家一句，你们喜欢我讲广东话，还是喜欢我讲普通话？啊，喜欢我讲广东话的，请给我掌声鼓励。所以真的不怪得啲藝人咁中意不上揾食啊！個個藝人上到去都好似劉華咁受歡迎。你睇下細龜喺東莞登台幾咁大勢，有成過千 fans 歡呼吶喊啊！哇！你睇下幾咁有滿足感。細龜唱完歌仔之後，就即刻同觀眾玩遊戲鬥長戲啦！你睇下依個透 bra 女幾長戲，十八秒鐘，哇！太厲害了！哇，很大的压力，我们的男孩子很大的压力。赢了有什么奖品？你看看这位透 bra 女就知道了，就是细龟的泡泡了。